我回到老家，整个孕期就是我一个人，我一个人去做 B 超，一个人煮饭，一个人照顾自己。你在干嘛呀？啊，欧老师，我在北京给人当司机。我都说了，我怀孕了，你是不是可以回来？我第一次当妈妈，对不对？嗯，你当时就是在你妻子第一次怀宝宝、怀儿子的时候，孕期的时候，你在北京一个月挣多少钱？7000多吧。一个月寄回家多少钱？将近5000块吧，应该。好，然后就这样，第一个宝宝就来了，是吧？对。这个宝宝生的时候，出生的时候他在吗？第一个宝宝在。月子他陪你了吗？月子陪了，也就陪了一个月，他还想尽办法的出去玩，我就估计他应该有外遇了，因为我还查了他那个电话记录，他跟那个女的就联系的比较频繁，但你想一个有家庭的男人，你去跟一个女人不断的打电话，那是怎么回事，对不对？根本就不存在的事实，只要他在故意，反正每天就故意唠叨，生了小孩之后好像有点抑郁一样的，天天就跟着我吵啊什么的，就故意找茬一样的。先生的解释是说不存在，我想问的是，这件事儿最后以什么样的方式画一个句号？结果就是我虽然原谅他了，但是他现在又这样了。好，等于第一个宝宝到满月之后他就又走了是吗？对。还是去北京打工？是我去我娘家了。他回家了。等于生完第一个儿子之后，你就回到了父母的身边。啊，其实我真的要的不多，我就希望你能够陪陪我，像他们一样，两个人就牵着小孩一起去公园走走，去外面玩一下，就这么多而已。我知道，我也会扛起我做父亲、做老公的责任，给我一次机会。如果你再不改，我就真的跟人家跑了。没话了，没话就亮灯吧，啊，把这店关了吧，回家开一个吧，长期分居不是个事儿，行吗？行，回浙江，行吗？可以的，可以的，我们可以一起奋斗，我们的人生才刚开始，哦、对不对？回吧，哎呀，回吧，快，赶紧回去吧，你看你一说开店，这不嫁人了，快回吧，进去了，其实挺老实的孩子。来，请关门，来吧，看选择吧，请开门。快去啊！